讲座啊，希望你们平常闲暇都去参加啊。好，好，今天非常高兴来到金陵宇宙。我们都是和尚学校毕业的啊。高中毕业以前，学校也从来没有看过，除了您老师以外，没有看过这么多美国，非常荣幸。今天我要讲的题目跟精神医学可能没有什么关系，跟失眠也没有什么关系啊。因为这个题目讲起来有点奇怪啊。那让我们听着，我们就知道讲的是什么哈。好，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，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涕下。这是唐朝陈子昂的一首古诗，这里讲了一个意境。这个意境是说，我这个人，在人类30万年的历史里面，今天存在这里大概存在70、80年。念天地之悠悠，整个这么大的宇宙，在这个地球小小的台湾这一点，我在这里生活大概70多年。那在这个时空的交汇点上，我们要问是说，我的生存，我的存在有没有什么意义？这个是当年陈子昂他所想的。这么多古人，这么多将来要有的人，天地这么大，我算什么？他想着想着就掉泪了。各位，你们会为这个掉泪吗？大概不会，因为你们太年轻，还不会这样想。请问，在台北居住、台北长大的你们，有没有看过满天的星星？有没有看过？当你们第一次看到的时候，是不是一种震惊？当你们震惊的时候，如果你们知道，任何一个小光点就是一个太阳，甚至就是一个银河，那你会更加的震惊。我今天竟然能够透过我的肉眼感觉这一切，这是一个无比的经验。好，世界是什么？我是什么？这是一个客观的。世界是你所看见的所有的东西，你所感觉到所有的东西，你所知道的所有东西，这是一个世界。我是什么？人家会给你一个名字，你身旁边会有很多的关联性，人家会有很多期望。你说我生气，你想一想是什么东西在生气？我要是什么东西在要？你有想过这个吧？这个前面这是一个客观的一个事实，后面这是一个主观的一个课题。那我跟这个世界有什么关联性吗？我们要思考。我思考过啊。那人家给我一个名字叫管仲。那如果体重称一称，168公斤，174公分，这是一个客观的一个数据。把我烧了，把我化学分析之后，就发现说，组成我眼前这样的一个人，不过是44公斤的氧、13公斤的碳、7公斤的氢、2公斤的氮，其他一些元素组成了我这样一个东西，这是一个物质的组成。可是我是这个物质组成吗？今天我在这里讲话，是一群碳、氢、氧、铁在跟你们讲话吗？不是，对不对？但是那是什么呢？啊，我一个太太，只有一个啊，2个儿子，有2个，这边有一个啊。我有6兄弟，我是老3，我养了3只猫，3只猫的主人。那我是医生，我参加合唱团，我下棋，这个就是种种的关联性组成了我们的存在。没有关联性，也没有存在。我又是全世界61亿人口中间的一个，那我又是从白头翁、细菌、大榕树所有的生物存在里面，我是这个生物圈的成员之一。我是从这么多的关联性定位出来的一个唯一的存在，没有另外一个存在跟我是完全一致。这是我的猫，啊，这是第3只。好，各位年纪轻轻的大概不会想这些。午夜梦回的时候，你们会想过吗？
这个世界是什么？所有的生命是什么？那么我是什么？在这个之后，我们会想说，我死以前，我出生以前，我死以后，这个世界还存在吗？请问还存在吗？你们点头，还存在。好，有一句禅宗有一个公案啊，他说，这个无人的深山里面，一朵鲜花绽开了，从来没有任何人看到它，没有任何人感觉到它。后来它盛开了，接着它就凋谢，它就枯萎。请问它存在过吗？你们认为存在过？所以存在是一个绝对的事实，还是一个需要一种感觉、需要经验到的一个存在？我相信它是一个客观的存在。我相信盛开的花本身是存在的。我相信我死以后，这个宇宙还是继续存在。但是没有了我，就没有人来感知这个问题，就没有人来问这个问题，没有人来问。但是我们要谦虚一点，即使我不在，还是有别人。啊，我们不必说，如果不是我，没有了感觉的主体，这一切客观就都不存在。这是某一个哲学的学派这样讲，我觉得这样讲太浅薄了，太小气了。啊，人生存在意义吗？是什么？如果有意义是什么？如果没有意义，为什么你们还坐在这里？好，今天的题目是现代人在时空洪流中的定位，时间从久远到将来，空间从无限的范围内，那我们现代人的定位是什么？啊，我应用的方法是这样子的啊。首先，我用一个望远镜，接着望远镜可以看到很远很远的地方，也可以看到很远很久很久以前的时间。我用一个放大镜，可以看到很小很小的东西。空间的放大，眼前这样子的一个人站在这里，拿着麦克风啊，一个老先生。但是如果你们用放大镜来仔细看它，你们会看到什么东西？第一个，你们会看到器官系统，啊，那肌肉系统、骨骼系统、神经系统、内分泌系统，还有血液循环系统。这些如果把我做解剖，你都可以看到，这是第一层的放大。每一层我们再放大呢，就看到各个器官，啊，这是系统，这是心脏，这是大脑。器官的话，另外要胃、肺。这些器官如果我用放大镜再继续看下去呢，我们就看到一个组织，啊，这个是一个肝脏的一个组织，下面这是一个肌肉的组织，心肌的，上面是一个脂肪的一个组织。好，那这个用显微镜看，电子显微镜看。如果你们将来要做学问，这个也是学问，啊，叫组织学 ，OK。再往下看，我再放大一点 ，OK， 这是一个胃黏膜，啊，左边是胃黏膜，那右边是一个肌肉，啊，心肌，好，再放大就变成细胞，细胞是所有生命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单位，一个可以自给而足的一个单位，最常见的一个单一的细胞就是细菌啦，各种各样的细菌，就这个，我们人体也是各式各样的一个细胞组成的 ，OK。在培养皿中，我们看到我们的神经细胞，左边、右边是我们的一个免疫细胞，这不是活体的，是培养出来的。但是在医学里面有做那个病理学，病理学就把那个有病的组织拿过来，显微镜上去看一看，啊，这是一个癌细胞，所以这个组织，这个是一个癌，对不起，是癌症。看到一个细胞的一个层次，好，细胞里面再放大，又看进去。看到什么？那我们是动物，我们会看到粒线体，就是一种胞器啊。那如果是植物，右边看到一个举例，就看到叶绿体，这是这一类的胞器。其他还有很多胞器啊，高尔基体，那个维管，是等等啊。再放大来看，发现说这些东西通通都是由分子组成的。这是一个伟大的分子，阿司匹林的分子，尼古丁的分子，吗啡的分子，古柯碱的分子，
每一个都是小之又小，但是它可以作用在我们的头脑上，让我们有很多不同的感觉。为什么我拿这些都是毒品？都是毒品。不要瞧不起这些小小的分子。当它进入我们的大脑，跟我们适当的大脑部位作用的时候，它就把你完全的控制住。当然，有关于毒品防治，有机会还是也可以有很多可以讨论。DNA 这也是一个分子，很复杂的分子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把它从中切开。当然，我们知道我们的遗传物质就是 DNA， 我们一代一代传递遗传的讯息，就是靠这个 DNA 传下去。啊，你们看电影啊，哇，这个验 DNA 去确定你曾经出现过在这里，因为你的杯子上沾了一些口水，里面的口腔黏膜的细胞。验 DNA 凶手跑不掉的 ，DNA 是独一无二的。好，再往下看，我给你介绍一个最美丽的一个分子。从右边看，我们看到一个很漂亮的一个球，非常漂亮的一个球。这个球是由很多的小环组成，那每一个小环呢是154个5个木跟14个氧。凑了154个组合成左边这样子一个小环，然后1165个这样小环可以弄成右边这样一个纳米球。你说，哎呦，上帝，你真厉害！上帝坐在那边这样子慢慢捏，就弄出来了。这不是人造的，这不是人造的。人只要把这样子的东西丢在那个地方，它就自动组合。化学我们会知道的。所有的物质会倾向于最大的乱度跟最低的能量，所以它这个最稳定的状况之下，它就形成漂亮的一个球。这多么美丽的一个分子！这是多么美丽的什么？碳。同样的碳原子可以组合成钻石、石墨，石墨是一层一层的，钻石是密密麻麻的，也可以组成巴克球、纳米钛管。这个是现在。纳米钛管是现在最热门的一个研究。好，我们用放大镜再看的时候，分子是原子组成。原子，这就到我们的物理学了，啊，化学 ，OK， 好。氧气，这个右边是钠，好，各式各样的原子在这个地方组成。科学家、物理学家费曼他讲说，如果我们所有的知识都即将面临灭绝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样在我们这个密藏的一个有限的空间里面，告诉我们的可能后代，把科学的知识传下去？他建议首先要告诉他，所有的物质都是不同的原子排列组合组成。这个观念开始是非常伟大，非常伟大。你看，所有这么多奇奇怪怪、样样式的东西，竟然只是这么多的原子排列组合成。那刚刚讲过，你眼前这个人也不过是一些原子而已嘛，是不是？碳、氢、氧、氮、硫、磷，加一点铁，加一点钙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放大，原子核是可以再分解。原子核中间有一个。原子中间有个原子核，外面有电子云，对不对？原子核如果打开的话，发现说里面有夸克，夸克彼此之间的排列组合就形成了质子或者是中子。好，那我们怎么知道这一切呢？科学家为什么这么厉害？如果将来有人想要走实验物理学或者是理论物理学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。我们如果要知道这个橘子里面是什么东西，你必须把它剥开，对不对？剥开。那如果这个太小了，我的手指头都没办法去伸，不能剥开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？我就拿一个榔头把它砸坏，从这个碎片里我来猜那里面有什么东西。OK， 这就是微型加速器的研究方式了。那他用电场，啊，
把带电的粒子，可能是电子，可能是质子，然后经过电场一再的加速，速度变得越来越快，变成能量越来越高的时候，打开，让它撞到你要研究的东西上，就把东西撞碎。我们就分析每一个的碎片，就知道哦，原来这个橘子的组成是这样子。我橘子呢，啪一摔烂了，我看到里面什么一堆烂浆，有一些小果核，有一些皮，然后就是猜想，那原来是什么样子呢？多攒几个，多摔几个，有很多的讲说，慢慢的就橘子就研究出来。慢慢的，我们就把原子核研究出来。我们所有的物质，眼睛看到的物质可以分成氢子、重子，这是夸克。夸克有6种：上夸克、下夸克啊，然后魅夸克、奇异夸克啊、顶夸克、底夸克等等。最常见的是上夸克跟下夸克排列组合组成了我们的质子跟中子。那另外呢，有一些小的氢子，氢子包含什么？包含电子，包含微中子等等。这些东西用不同的力量排列组合，变成了我们的大千世界。哪些力量呢？也包含强作用力、弱作用力、电磁力，这是组成。另外还有一个力我们还搞不清楚的，就是重力，那这些东西，目前我们的研究已经蛮透彻，可是现在大家又猜测，会不会这些东西也仍然是更小的东西组成？就猜测就叫做希格斯粒子。前一阵子不是新闻弄得很大吗？说欧洲的那个大强子计划找到了什么？上帝的骰子啊，找到了最后的圣杯，什么名字都有，希格斯粒子，其实还没有定论，啊。这个就好像说我们要研究的东西，就好像那个俄罗斯的那个娃娃一样啊，套一层，套到最里面有东西吗？会不会是像剥洋葱一样，剥一层，剥到最后是什么？空的，啊，不知道。但是我们在努力往下剥。如果他将来要去走物理学，去研究物理的话，所以我们很清楚的看到，这个东西一进去，有的是这样子的旋，有的是这样子的旋，我就发现它所有的性质都一样，方向相反。所以我们就猜测说，我找到反物质。有电子就有反电子，有质子就有反质子，有物质就有反物质。这个好像科幻小说讲的一样啊。你想象，如果有一个反物质的组成的一个这样子的孔医师，他们两个这样面对面走着，就说砰碰在一起，就变成啥？就变成一个人了吗？对，就变成原子弹。因为正物质跟反物质。你把它一撞在一起的时候，物质消失就变成能量，那就原子弹了吗？整个能量就爆发出来了啊！这爱因斯坦不是最有名的公式吗？能量等于什么？质量乘上光速的平方，对不对？质量就是能量啊！所以正物质、反物质撞在一起就爆炸了。所以你要做自杀炸弹的时候，只要怎样找一个反物质做的人，跟我们两个就手牵，不要手牵手，要隔一段距离，走到要炸的地方，然后我们一拥抱。这真的是惊天动地。对，你知道吗？你的反物质不是你的另一半哦，不是你的另一半啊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目前所知道的，世界就是这一回事。世界的物质组成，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啊，各种的夸克、各种的氢子组成的。那作用力呢，就这4大种，万有引力。我们现在对它最一无所知。我可以确定，你从4楼跳下去，一定会摔下去撞死、摔死。我可以确定，啊，你不可能飞起来，因为整个一个地球的质量跟你的小质量中间有个万有引力的吸引，所以地球就迎向你，你也迎向地球，接着你就碰撞。好，那另外有强作用力，强作用力是让原子核里。同样带正电的质子和中子安安分分的守在一起，啊，电磁力就是我们电灯啊的静电，所有的电脑的电的一个电磁作用力。弱作用力是
进行夸克之间彼此在换的时候，正夸克变成反夸克，顶夸克变成内夸克时候的一种作用力。就这些东西组成了我们所有的物质运作的方式。请注意，没有爱情，没有恨，没有舍弃，这些看不见摸不着的形容词，并不是我们物质之间作用。刚刚讲了，目前在欧洲大型强子对撞机就是用它把质子撞质子，让我们撞出来质子里面的什么里面的夸克，夸克撞夸克的时候，看看有没有希格斯粒子在里面，就是这个实验。好，看完了，我们来看望远。眼前这个人，一个人以外，我们望远的第一步是什么？他的家庭，家庭。这是我一家四口，这个没有把猫放进去照。这是我一个大家庭，6兄弟，5个媳妇，12个孙子，还有我的母亲。这张片子已经比较久了，我母亲已经过世大概4、5年，但是这个大家族的人还在密切互动当中。乡里共同的生活圈。台北市、台北县、花莲县，你在这里哪里熟悉的 7-Eleven， 哪里熟悉的自助餐店，做捷运，一起每天坐同样一班捷运回家的那群人，这是我们远亲不如近邻，就是我们共同生活的地方。再放大我们看到国家为单位的是生命共同体，不管国家的观念是左边或右边，它都要给你收税，它就有很多措施密切的影响到你。你就必须要用你的选票，必要的时候就革命，用这样的方式来跟他产生互动，这是国家。再往上一个观念，这就是地球，所有的国家组成了地球村，地球村彼此之间都互相影响。美国在那边金融危机引爆了，结果呢，全世界跟着倒。两边发生打仗，两伊战争一打，油出不来，油价就暴涨，全世界受到影响。所以地球没有单独可以说我只管我的，我不要管这些。像美国以前那个门罗主义，我只管美洲，其他我都不管。对不起，现在全球暖化，你北美洲的北极照样要融化掉，照样融化掉。生物圈。所有的生命组成的密切的、最伟大的一个生物就是细菌。细菌，人类全部都灭光了，生物圈还好得很，说不定会更好。但是如果没有了细菌，全部都完了，因为细菌扮演了最重要的一个分解者的角色。我们的肠子里面满满的都是细菌，我们每天的排遗里面。1/3的肝重量是细菌，基本上细菌也可以把你看成什么？看成它的饲养箱运用地球，水的星球，生命之母，这个是很有名的一个相片从太空看过来的话，地球是蓝蓝的，为什么？就是水。那上帝觉得。只有一个地球太寂寞了，给我们一个月亮，一个卫星，让我们每天都可以看到它不同形状的状况。为我们的诗人骚客，为我们恋爱中人增加很多的乐趣。太阳系能够从这里面往外数吗？这里面是什么星？第二个。金星第3个就我们了第4个，第5个，再来，对不起，再来就没有了。冥王星我们正式把它除名，因为我们发现，如果冥王星要算的话，那还有好多边缘大小的，是不是都要算进去呢？干脆我们就把它通通点作小行星。
哎，你们很厉害，厉害！我要回想我高中的时候念得完，念不完，考试前一定念得完。好，这是一个银河系，银河系，太阳是在银河系的某一个支湾里面一点点，看到它一点点。我们晚上到外面看天上，哇，繁星满天，这些星星都是，几乎都是银河系的一部分。如果我们可以想象到家里的那个碟子拿起来，你如果爬在碟子的最旁边，你可以看到整个碟子的形状吗？你看不到。你抬头往天上一看，看到的是什么？空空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星星最密的地方是我平平的往碟子的中心看过去，所以我们天的星最密的是正对着银河的那个部分。晚上有没有看到有一个银河这样子？银河系啊，那就是你看到的碟子那个地方。你们看过银河？我想你们看到可能也不认得。为什么？因为看到的时候以为那就是云嘛。为什么这么晴朗的天气，天上竟然就有薄薄的那一层云，在牛郎织女中间这样走过去，往南边一直走到天蝎座的那个薄薄的这么一层云，那个云永远不会散。那个就是我们碟子正中间看过去的银河系。在那个时候，我们才会念天地之悠悠。要不要哭？在你啊，那个陈子昂年纪大了就哭，年纪轻了不用哭。年纪轻只要说什么？哦，只要叫什么？但是单单知道好厉害还不够。如果你们会觉得说，那为什么会这样子？你们就打开了，进入物理学的大门。多少的物理学家都是年轻的时候被星星感动，所以我这辈子一定要把它搞清楚。包含我们的居里夫人。我们准备迎接下一个居里夫人啊，不一定要嫁给居里啊，居里小姐也是可以的。这些是我们肉眼可以看到的，我们自己的银河系我们永远看不到，但是别的银河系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因此我们才猜得出我们银河系的形状。这是一个银河系，这是一个银河系，这是一个银河系。这样子的银河系千万，你们用一个双筒望远镜就可以。对着卯宿七仙女，记得吗？卯宿啊，有那个古时候来鉴定一个人眼睛好不好，就指着那一边那个卯宿的那边说：“你看到几颗星星？你看到7颗的话，眼力不错。”那我们近视眼的。有时候没有眼镜，就远远的看不清楚。一坨啊，一坨哪有什么几颗呢？卯宿你对着那边，你就看到很多星云，仙女座大星云，猎户座大星云，星云一个星云就是一个银河系，就是一个银河系。那我可以给你们看，这是一个银河系，这是一个银河系，这是一个银河系，这。很可能都是，所以才说既复又一天地行，渺沧海鱼一粟。我们在天地中浮游是一种生物，朝生暮死，比喻说它生命的短暂。太仓，皇帝的大仓库里面一粒米，比喻它的渺小。所以在这么浩瀚的宇宙里面，地球是很渺小的。那我们人当然也是更渺小。好，所以我们刚刚看到，从最微小的是夸克，一直到最大的是一个星云。那我们人处在中间是什么地位？那在全世界70、80亿的人口中，渺小的我一个人又处于什么地位？好，所以意义就要靠自己来创造。意义不是一个客观。接着，我们来做时光机，来看看时间从哪里开始，时间是如何到了现在的。
现在我们大约科学的有证据的猜测，时间大概是在150亿年以前，那这大霹雳开始。在之前没有时间，时间是没有意义的。在之后，等，一直到现在，大霹雳，他告诉我们说，在150亿年以前，一个很密集的一个能量群，接着它就这样开始膨胀。它膨胀就代表什么？空间的扩大，就代表冷却，就噼啪噼啪就开始冷却到一定程度呢，它就冷却到一定程度就产生了物质最早出来，夸克出来，又再冷却到一定程度，它彼此运作呢，夸克就开始跟抓到电子，接着就形成了原子，就噼啪就开始一直上来，150亿年一直演化下来，一直演化下来，在这个宇宙中就演化出来某一种的生物，它蹲在那里问说：这一切是怎么开始的？这一切难道都是150亿年以前的一次大霹雳、大扩张之后才开始的吗？这就是我们人。刚才我们讲存在的意义，如果我们没有这个知识，如果我们没有人来问说世界是什么，宇宙是什么，我想我家的猫大概不会问这个问题，你家的狗狗也不会问这个问题，细菌也不会问这个问题。如果都没有问题，请问这个宇宙的奥秘还有人去猜吗？这个宇宙的奥秘、宇宙的美，还有人知道吗？所以我们应该要庆幸，我们非常的庆幸，我们能够接触到这些。我们都是星星的小孩，为什么？刚才我讲我身上的碳氢氧氮硫磷是怎么来的？这些都是星星死亡之后的碎片。一个星星以太阳来例子，太阳是怎么组成的？太阳的核心进行一个氢氮反应，它不停地把氢原子转变成氦，对不对？一直在核融合放出能量。那融合完了以后呢，接着它就继续的，当它能量越来越少的时候，它的力量就不足以支撑那个万有引力。万有引力让所有外面的物质都向最核心的靠近来，它里面核子反应产生热量，又把它顶出去，所以太阳才形成一个平衡。等到太阳没有力气的时候呢，所有的物质都往太阳的核中心顶进去，下一步就是星星的死亡，就爆炸。爆炸随着它的大小物质可以变成超新星，可以变成白矮星等等。我们的太阳处的不大又不小，但是可以保证它爆炸的时候，它的热那个幅度大概可以吃到土星那个地方。所以地球的末日大概就是在那个时候。当然在那个之前已经冷了，大概我们已经先死翘翘了。但是在爆炸的过程中才会很密集的挤下去，才会产生比较高原子量的原子，像铁、氮、金属、铀这些人体组成的物质，那个时候才会出来。所以我们都是星星的小孩，因为我们都是星星的遗骸所组成。这是当年太阳系还没有诞生的时候，满天都是粉屑。这些粉屑前一次的星星爆炸，那么一大堆的碎片在满天在飘啊，它接着它就，因为它当时角动量不灭，所以它必然会旋转。它旋转就一定会形成一个圆盘状，所以你看，所有的8大行星跟太阳，通通在同一个平面上，因为当年是一个盘子一样，最后形成了这样的一个盘子，这是另外一个理论，形成了我们的地球。地球现在是这个样子，我们踩的这个地方，所以叫地壳。地壳一个很好的比喻是什么？苹果外面有一层薄薄的皮，我拿来削，啪就削掉一层皮。有技术的人可以削了一个圈圈，
然后再给你组合成一个空心的。我们平常活动的不过是在这一层苹果皮上面活动，整个的苹果是什么样，我们不知道。现在根据很多政策的原理，或者是物理学上的知识，我们猜测、推测，啊，那表面这层地壳之下是一个地海，再下来才是地心这个地方啊。那这最中间就是很重的铁，叫地热吗？地热就是温泉啦，对不对？阳明山洗温泉嘛，啊，那个热，我们眼睛看到的核能发电，啊，这个煤发电、石油发电等等等等，这些能量全部来自哪里？全部来自太阳。煤是以前的植物，石油是以前的动物，啊，只有地热不是。我们地球所以里面还会发热，是为什么？因为里面有放射性元素，里面有原子弹，它没有爆炸，放射性元素会蜕变，对不对？那个铀238跟235，这样子一直这样蜕变下来，最后变成铅，这个过程会放出能量，就地底下再慢慢的加热。好，如果它太冷的话会怎样？太冷的话，我们就变冰棒了，变冰棒了，生命就没办法有啊。板块，请看，南美洲跟非洲，当时有一个科学家发现说，竟然好像可以贴在一起，他就大胆的说，说不定这层苹果皮不是完整的一张，这个苹果皮是很多小张的苹果皮，就是很多的板块，这个板块呢彼此之间还在那个地球地毯上会飘来飘去，飘过来飘过去，有的时候这两个撞在一起，有时候那两个撞在一起。当时地理科学家说这个是胡说八道，你疯了吗？你会想出这样子莫名其妙的？过了大概40-50年，大家都接受这个理论，这是目前对于地球的结构最重要的理论。板块之间，你看一个板块，这是一个太平洋板块，这是一个菲律宾板块。那这两个碰撞在一起的时候，就会怎样？就形成了我们花莲的海岸山脉。好，那印度板块在哪？印度在哪里？啊，这里面说出来，有这边。印度板块往北去撞到欧亚马太的时候，就撞出了一个喜马拉雅山脉。好，那板块之间，你撞过去的地方，有的是拉开来的地方，就会裂的地方，地底下的东西就会冒出来，就会形成火山地震，这是叫做火之环。看到没有？日本整个在火之环上，我们台湾在它的分叉上，整个加州在这边，加州也很容易有地震，凡是在这个周围都会地震。这个中间最有名的是大西洋当中一个海沟，因为这边的板块是这样子走，它们是分开，所以地底下和地心的物质就从那边涌上，一碰到水就凝固，就形成了很多新生的土地，然后在某个地方它就沉进去，那个地方就钻到里面去，就被里面融化，所以整个地心里的东西也是翻来翻去。你如果想象说，我如果不会被烫死，我又有足够的耐心，我就可以跟着它来一次地心探险。啊，可惜我们一定会被烫死啊！生命大概有35亿，目前我们的证据推到35亿。刚刚讲的是地球大概太阳系大概50亿年，所以才35亿年的时候，就有最原始的生命就出来了。所以生命跟地球共同的演化，地球所以今天会变成这个样子，我们生命也有很大的贡献。生命的组成从最原始的细菌，分过去，有一只是古细菌，但是有一只上去呢，变成我们的真核生物，一直上去，植物、动物等等一直到我们人类，这是另一只。所以基本上所有的生命都来自同样的一个来源，一个证据是什么？几乎我们现在看到的所有的生命，都是用 DNA 来传递。
而且传递 DNA 的方式都是一样，甚至决定怎么样的一个组合是带哪一个氨基酸都是固定。细菌也是一样，啊，牛也是一样，人也是一样，螃蟹也是一样，所以大家都有共同的祖先。所以我如果称呼各位说，哎，诸位表妹，大家好，你们不要以为说我占你的便宜，为什么？你有父母，对不对？你的父母各有一个父母，所以2代以后你有几个祖先？4个祖先。往前数5代，你有几个祖先？32个祖先。往前数10代，你有多少祖先？你有1000个祖先。往前数20代，你有多少祖先？你有100万个祖先。往前数40代，你有100万乘100万等于多少？多少？10兆，10兆个祖先。往前数40代，你有10兆个祖先；往前数40代，我有10兆个祖先。中间会不会有人正好是同一个人啊？这简直是必然的。那叫一声表妹应该可以了吧？同样的，我叫一声我的家里的猫儿说：“表哥你好。”也是很可能的。我拨开水来喝凉水，捞起里面的一个藻类的时候，我说：“表弟，对不起了。”有没有可能？只要往前数的够久，我们就会碰到共同的祖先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生命源自同一个来源，这是古老的生命。这个是一个念珠菌，这是一个海底热泉的一个势流化氢菌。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大西洋底下，当它分开的时候，地底下的东西冒出来，冒出来都是什么？都是毒气，硫化氢。硫化氢像臭鸡蛋的味道一样，是很毒的。我们闻一闻马上就死掉了。但是有细菌很喜欢，它就专门分解这个，从中间取得能量。我们猜测最早的时候，生命不是像我们这个样子，因为最早的时候，大地全部都是硫化氢这样子的一个毒气，怎么可能有我们？所以是这样子的生命，这样的生命繁衍以后，它们中间产生突变，因为它们在代谢的过程中不小心怎样会产生很多氧气，氧气对它来说是毒，它不喜欢，就会有突变出别的生物，别的生物就干脆说，那我们就不要用硫化氢，我们来用氧气好了。结果这只就一直演化下来，就变成我们了。所以我们吸一口气，好多氧分子就进去了。你中午吃的汉堡、薯条，接着就跟着它氧化，才有力气。曾经繁殖一时的古生物，这个是三叶虫，这边是苏铁。苏铁到现在还没有灭绝，我们还可以看到。但是你知道苏铁的年纪多么的老，多么的老？恐龙已经灭绝了，这个目前还没有灭绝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银杏啊，我们说这是活化石啊，它跟恐龙说不定曾经吃过银杏的叶子啊。剑齿虎啊，长毛象，它们灭绝的很短。长毛象应该在5、6万年以前，那个时候最后一次冰河的时候，它还在西伯利亚大陆上走来走去。我们曾经在西伯利亚的永冻层里，后来变溶解了，我们就挖出长毛象的尸体，所以它 DNA 我们都可以验，挖出来的肉是真的可以吃，真的可以吃，冷冻肉嘛，对不对？它当年曾经跟我们的祖先一起啊，那个剑齿虎一定被认为说，那个光着屁股没穿衣服跑来跑去的那个两个腿的很好吃，味道不错。那我们也联合起来，啪啪啪，挖一个陷阱，让它掉下去，然后用石头把它砸死。剑齿虎的味道也不错。大灭绝，曾经历史上有多少次，就生命的种类一下就灭绝？最新的一次大灭绝发生在什么时候？发生在现在。发生在现在。我们人类文明兴起，大概不到3、4万年。那现在生物种灭绝的速度已经远超过这个。
远超过这个。随着人类的越来越多，80亿、100亿，别的生物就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啊，前一阵子才说我们的台湾云豹正式的说我们放弃了，因为我们已经40年都没有看到它应该是灭绝，应该是灭绝。我们很高兴，台湾黑熊又咬伤了一个登山客，表示什么？表示我们是海没有结束。我们很高兴听到这个新闻。你为什么跑到人家家里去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大灭绝可能的原因啊，陨石掉下来。整个砸坏了整个那个气候，这是我们目前猜测，恐龙是这一次灭绝。目前的猜测，啊，地震、冰河涌动，整个的几千年进入一个大冰河时期，全部都冷冻起来，火山爆发，啊，人类的演进，人类的演进，啊，我们人类从最早开始。最早开始，谋生物慢慢的演进，渐渐我们会打猎了，啊，然后我们开始农耕，啊，我们开始在山洞里面画地画。你们知道语言是怎么来的吗？语言的来源现在有2种讲说，我们来投票看哪一种比较对。第一种是说，因为我们要团结合作，去打比较大的野兽，对不对？所以就必须说，张三你跑右边，李四你跑左边，啊，手上的火把要点大，好，他要围过去，他就在后面，我们把他赶到那下面，赶到生命，他跌下去就跌死，我们就有了。所以因此最早的偶尔，慢慢的就演变出让别人听懂，演变出语言来了。所以语言是男人发明的，这是第一种讲说。第2种讲说是什么呢？男人在外面打猎，打回来了要开始来分了，知道吗？张太太，那姓李的那个妇人啊，真不是好东西。他先生啊，在外面打猎的时候最胆小，你看他现在去切肉，要切的最大块。啊，王太太，你说的有理，我们还要忍多久呢？这种人别理他。所以第2种理论是说，为了要密切的人际沟通，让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合作的关系可以密切的维持下去。因此，语言是女人发明的。投票，赞成男人发明的举手。啊，我只好投一票。赞成是女人发明的举手。恭喜你们！现在我们真的理论上比较偏向这个。为什么？因为人类之所以能够从最原始的我们打败黑猩猩、打败人，一直上来，因为我们彼此密切沟通的非常的好。语言是我们成功的最重要的一个因素。好，但是请注意，我们就是灵长类的一支，所以有一个名字叫做第3类猩猩，指的是谁？就是我们人。这是我们的亲戚啊，红毛猩猩、大猩猩、黑猩猩、长背猿，这个是金刚，你知道吗？金刚啊，就是电影《金刚》的这个大猩猩，这都是我们很亲密的表亲。很亲密，我们分家不过分了300-400万年而已。300万年，当时这个长背猿啊，你看没有？从长背猿、红毛猩猩、那个黑猩猩、大猩猩到人，整个的结构，我们可以说是大同小异，大同小异。我们要谦虚，要谦虚。在这个演进中，同样是人。有很多种人都已经灭绝了。现在的历史，北京人啊，不是住在北京的人，是少的。山顶洞人也是一样，不是住在山顶上，他们大概都是属于直立的，那一支大概都灭绝了啊。离我们最近的是
是，好，这也是各种啊，它是讲说不同的人类的演化的一个过程。好，最早最接近人类的来源，露西，有没有听过人类的老祖宗？露西应该是一种，直立人，就北京人、山顶洞人，在他们的遗址里面发现有火，所以直立人已经知道用火很重要，用火老虎也怕，所以发现能够，这是我们影片第一个。尼安德塔人已经灭绝，还非常不幸，他跟我们应该曾经共同生存过。我们是谁？请注意，我们是智人。智人，我们给自己取一个好听的名字啊，好像别人是笨人一样。其实这是名词的不同而已啊。我们自己吹牛说自己是智人，我们曾经生存过，但他灭绝了。好，这里距离越大，表示遗传的差异越大。同样是人类，我们同样是人类，我们彼此间的差异也可以到这么大，平均是这么大。都是人，比方说我们跟黑人，我们跟高加索人啊，等等成长。那我们跟黑猩猩，我们可以有这么大的一个差别，这么大的差别。但是我们跟尼安德塔人的差别就到这么大。换句话说，有一些尼安德塔人跟有的人，他们的几乎难以分开。所以人类学家也在争执说，尼安德塔人当年说不定有跟我们结婚过。说不定有放一些遗传因子进来。现在很多的 DNA 上的测试是证实，它虽然是灭绝，但是它还是放了一些遗传物质过来这个地方，曾经混种过。尼安德塔人已经可以实行墓葬，我们在他的遗地里面发现说这样子的骨头排得好好的在这个地方，而且发现什么？里面发现很密集的花粉，花粉表示说你再把它埋起来的时候，你还会丢一些花下去。你丢花下去，是不是就已经有一个意识是说，我在埋葬他？甚至我们可以猜测说，他说不定还在讲说，将来到天堂，我们还可以在一起。说不定宗教的意识在那个时候他也会拿出来，很有趣。如果觉得这个很有趣的话，将来可以去读人类学。啊，人类源自非洲。目前的理论，所有的人大概都是从非洲上面引进去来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目前所有的猿类、黑猩猩、大猩猩几乎大概最多的都是在非洲。那没有理由我们不是从那里出来的，对不对？啊，虽然我也很希望他是在山东省出来的，那多好！我是山东人嘛，啊，我们老祖宗是从那里出来的话，不幸他就是从那里出来的。有两个理论，一个是说，当年一出来以后，就跑到各个地方去了，跑到中国去了，跑到美洲去了，跑到高加索去了，然后各个地方就地演化。所以他的意思是说，大概100万年以前，我们中国人的老祖宗，包含伏羲氏，包含女娲，包含盘古，就已经那个时候就已经从非洲跑到中国去了。就花了100万年就变成我们，这是一个讲法。另一个讲法是说，对不起，前面跑过去的每一个呢都灭绝了，都死翘翘了。所以我们都是同一个祖宗，30万年以前，最后一次出非洲，出完非洲以后，到了各地区，沿着非洲、中东啊，向北到欧洲，向北到西伯利亚，向东到印度、中国，接着加入传。跑到整个的大太平洋到亚洲。目前两个理论都有人讲，其实比较真实的可能接近在它的中间。好，人类谋生最早就是渔猎、采集，男生出去打猎，女生在家采果子啊，采野菜，才会发现语言嘛，对不对？女人才会知道评分要公平。对，才会发生语言。接着农业畜牧，这也是靠女人啊，女人在家里摘回来的那个种子，
不小心撒一只到地上，就第二年竟然长出来了，我干嘛跑那么远去摘呢？原来在这个地方，我住的房间这个石洞旁边就有了。这个聪明的女人就想说，我不小心掉下来，它就长那么多了。如果我刻意的多撒一点，不是长更多吗？接着女人就会说，男人啊，不要出去，让老张去好，让他去被老虎吃掉好。我们坐在家里种这个就好。我们种出来以后磨了粉啊，跟他换肉就好了啊。他打猎他会死，我们好好看着家。那老张干嘛那么傻呀？就是你会种，我不会种吗？大家一起来种。进入农业社会，农业社会接着就面临什么问题？要浇水。那水从哪里来呢？那我们就不能够住在山顶上，我们要在河边。那河边这个水谁先用嘛？流到你那，流到我这一条，不公平。我要挖一条沟，挖到很深，要灌溉里面的东西，我一个人能挖吗？不行，要大家一起挖。大家一起挖，谁来挖？接着就有了部落，因为水利工程是这样，不是个人能做的，要群聚合作来做的。所以慢慢的部落接着就形成一个族群，接着就形成国家。如果没有秦始皇统一天下的话，那四川的都江堰恐怕就很难做起来。密集南北两边的岛下雨治洪水的时候，把整个洪水都弄完了。如果是1万个国家能治吗？就要一个国家。所以为什么说中国永远都是一个一统？为什么？被逼的，被逼的啊。接着我们看看已经崩溃的国民，这是复活节岛，愚蠢的在一个岛上立了一大堆那个石头，在等待什么呢？每一个愚蠢的皇帝，其实他的皇帝也没多皇啊，不过这个部落但是他都命令他的老百姓呢，替他建一个石像。一个皇帝活20年去建一个，最后复活岛上的石头就挖光了，复活岛的人也快累死光了，灭绝了。第一次移民岛上的人就看到这，只看到这一堆石头，一个人都没有，上面的树全部都砍得光光的。所以他们说，这个是有外星人的证据，不是，这是有愚蠢的地球人的证据。玛雅在南美洲、中美洲灭绝了啊！到南美去玩的就去看这个遗迹。印加，西班牙人来以后征服了印加帝国就灭绝。他不是用枪炮征服的，他是用什么征服的？有人说用流行性感方式，有人说用鼠疫啊，反正有很多欧洲那个时候有的流行病，他们那里面就去的时候就死的差不多了啊，用病菌杀得更快。罗马。灭绝，西夏，汉人的观点瞧不起西夏。中共后来在那个岁月底下面挖出很多的遗迹，我就发现西夏的文明是我们想象不到的，其实是很好。这是西夏的文字，这是西夏的版图，西夏的服装衣。当年西夏，你们如果看过金庸的话，西夏还有一个很美丽的公主啊。嫁给了那个虚竹小和尚啊！当年西夏武士也是横行中原的啊，当然想说了，不过他当年也是很强盛。你可以看金兵南下，把北宋灭了，吃南宋吃的像吃饺子一样方便，但是对西夏无可奈何。西夏一直撑到了最后才灭联盟，甚至还在南宋之后。工业革命一到，我们进入现在的社会。工业革命，我们一般来说是从英国开始，到现在算起来也不过是300多年。那一直到现在进入一个资讯革命，300年的科学发展，全新的一个视野。这谁？这谁？达尔文啊？这谁？这谁？这牛顿啊？牛顿，爱因斯坦，这大概是科学史上实在是非常伟大的啊！目前人类是这个样子。当我们从这里开始的时候，当我们坐下来开始打电脑的时候，我们开始打电脑，只不过打了40年而已。前
为什么我敢这样说呢？因为我20岁的时候还没有电脑，我大概在23岁的时候才第一个手上按键的计算器，按1×3等于1，那样就算出来，是第一次，这是35年前。那到现在的 iPad 人类只走30年，那对我们的影响已经极度的深远。我们给我们自己带来了非常多的麻烦，全球暖化，因为温室气体让这个地球越来越热。温室气体是什么呢？包含二氧化碳最有名的还有那个氟化物，对不对？其实臭氧，这些都是温室气体，它飘在上面，热进得来，出不去，可以出去，出的很少，所以就越来越加热，越来越加热。地球在燃烧，北极马上就要消失了，北极熊就是下一个要灭绝的时候，我们可不可以把它挪到南极去？北极有没有企鹅？为什么没有企鹅？那因为你们觉得北极和南极不是一样的吗？是不一样，是不一样，不只是历史，整个的生态系统都不一样。说不定我们会挪几只过去，看它能不能活得下来。第二个，臭氧的破洞，每年固定在某个季节，我们在北极、南极2极，我们就会发现有个大洞。臭氧很重要，因为太阳时时刻刻在放射它的宇宙粒子、太阳粒子，就是阿法射线，就是氦的那个不带电的氦气，啪就打过去，撞到我们身上，生命就死了，就会死，因为我们的 DNA 就被打断，所以靠臭氧被它打了以后呢，臭氧就分解成氧，然后就飘到下面，就又结合成臭氧，又飘回去。所以我们很需要臭氧。可是我们的氟氯氢化合物这个东西本来是做冰箱的、做溶剂的我们那个刮胡子的时候拿来刮胡子吹一吹，然后刮那个东西凉凉的。以前有冰箱溶剂，以前有这些东西，就让臭氧一年一年的薄，一年一年的少，每年都出现破洞。出现破洞呢，太阳直接晒进来，没有人防紫外线，我们就得皮肤癌、沙漠化。这是对照同样一个地方，隔了10年，本来生态是这样的，现在变成这样子。反攻大陆是我们小时候耳提面命，反攻大陆去。这么多年了，我们没有成功，不要担心，我们快要成功了。因为北方的沙漠带在一步一步的往前逼。据估计大概在50年，北京大概就是沙漠。照这样子顺序一直下去的话，那大陆收回来不是垂手可得吗？沙漠化是一个全球很严重的一个问题，我们在台湾比较感觉不出来。其实你可以看一看台北市周围的这些山，这些被砍掉盖房子的地方，类似。沙漠化最大的一个元凶是什么？是畜牧业。最大的元凶是什么？是我们喜欢吃牛排，而且我们是有钱的，我们就要吃牛排。现在全世界面临最大的困难是。以前只有美国、欧洲、日本在吃牛排，现在中国大陆跟印度也要吃牛排。请问哪里来的那么多牛？需要开辟更多的牧场，而牛是最不环保的一种肉类，因为每产生1公斤的牛肉，要耗损最多的水、最多的植物、最多的资源。请大家多吃养殖的鸡肉。多吃鱼，生物多样化的危机，现在是有史以来最严重的生物灭绝的规模正在进行当中。贫富不均华尔街、非洲饥民，
完成了一个对比。我们现在成立说食物银行，因为每天大家浪费了多少食物，那非洲嗷嗷待哺也很多，但是这些食物并没有送到哪里去。国之大患，患在什么？患在贫富不均。因为贫富不均的就是说，你的就是为什么你的就是你的也可以是我，只要我凶一点。人口危机，现在快要已经破70亿了，啊，唐朝80亿，我们地球还可以容纳100亿吗？我们可以容纳的是很容易饿死的一群呢，还是容纳100亿都要吃牛肉的？吃牛肉、开汽车、住35平的洋房，这个地球能够复合吗？核战危机，我们以为没有了，北韩先生说你不给，咱们就一起完蛋，不要说太上。当核战发生之后，这是一个核战冬天。在这个状况之下，因为全球的气候会受到影响，我们说不定不会太热了，变得开始太冷了。能源危机，这是油价一直往上冲，一直往上冲，这是油的产量一直往上冲，冲到现在，期待要往下。现在也许还可以停一下，因为怎样？美国发现了油页岩，油页岩就是怎样？那石头中间有很多的空隙，里面有一些油的微滴，我就把这些石头炸开，炸开用溶剂进去把这个油洗出来，出来以后再把溶剂分解掉，油得到，然后再把溶剂再灌出去。所以所过之处当然就是什么？那个山地底下一片都不好。所以撑得好，就像雪隧一样，底下开一个雪隧，山没有塌下来。OK， 弄得不好，底下挖空了就垮下去，所以地震会增加，山崩的机会会增加。所以美国当年是我绝对不照，啊，先用你中东的油，油用的差不多了，只好回来炸自己。资源争夺，战争不是为了道义，战争不是为了正义，战争是为了你有我没有，我去抢过来。那同样是专制国家，那个美国就认为伊拉克这个专制太可恶了，啊，发动2次的战争去把你打败。但是同样的专制国家，像非洲有一缸子，像中东那个巴干半岛有一缸子，请问美国怎么不去了呢？那里不产油啊！你那里如果产油的话，我就会来主持正义，争夺资源。宗教的冲突，请看，这是基督教，包含天主教的范围；绿色的回教的范围，印度教的范围，这个是佛教的范围。它很有趣，它把中国单独放出来的。China 是没有宗教的，我们有没有宗教？有了，我们属于广义的什么？广义的佛道教，佛道教。其实这是广义的，我们的宗教其实都不太虔诚，因为我们的宗教叫你说我们发动一个圣战来把日本给灭了，他说你去吧，不去。某一个佛，我跟他问6合彩的号码，他给我错了，那怎样？我就去把他踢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我换一个佛来拜，啊，所以我们是比较世俗性。严格来说，中国人的宗教虔诚不太虔诚，但是宗教冲突我们看到，在欧洲，回教跟基督教之间，回教跟回教之间，回教跟印度教之间，那好像造成了多少的一个摩擦，种族冲突，发生在卢安达，曾经在1994年，在100天之内，比较大族的那个胡图族，100天之内他就杀了100万的突厥人。那个时候杀得如火如荼的时候，请问联合国有处理吗？没有处理，因为他们都很恶劣。你处理，你要拿粮食去给他们吗？只不过是一个政客出来说，我们要把所有的突厥人都赶走，因为他抢了我们小孩子的资源。
接着就邻居杀邻居。事后曾经有心理学家到那边去采访，平常很温顺的一群人，为什么那个时候个个变成凶手呢？他问了一个人，有一个人回答了一句很有哲学意味的回答，他说：“他的小孩有鞋子，我的小孩没有鞋子，杀了他，那个鞋子就给了我的小孩，是不是争夺资源？给我们一个合法化的这样，合法化的一个消灭异己。所以对于政客来说，你们通通都是一致的，那不好，他一定要给你们分别，一定要给你们分别。所以呢，中国人跟日本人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南方人跟北方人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南方人、闽南人跟客家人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同样是闽南人，漳州人跟泉州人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每一个这样子彼此之间都曾经发生很严重的争斗，一直到现在，人家会告诉你说：“你是什么人啊？你是闽南人吗？啊，你是外省人啊，你一半外省人。哦，你是原住民啊，你是新住民。论起 DNA 来说，大家都差不多，分别是为了什么？当然是为了政客的目的啦，啊，恐怖主义。”这个是911，这是这次的波士顿马拉松。恐怖主义是为了我的目的，我要提醒你们知道一下。几十亿年以后，那个时候我刚刚讲过，太阳耗尽了最后一丝的氢气，全部变氦气的时候，它已经没有办法进行核子反应了，它没有办法抵抗万有引力的时候，那整个就会快速的收缩。接着收缩到极点的时候就爆炸，爆炸产生更多新的什么铁呀、氢啊、碳啊什么这些重原子出来，爆炸散到里面，就会形成新的下一个星球形成的一个原料。啊，那个时候我们都已经不在，万事万物总是想开。谁告诉我这个典故出自哪里？典故出自哪一本书？《三国演义》。《三国演义》啊。当然用的是另外的词啊，我这么翻成白话了啊。那怎么办？我们今天刚刚讲的都是知识，都是知识。我们现在面临的就是我知道了，我是无限时空中间的一个小点。那你要我怎么样？你要我去自杀吗？反正存在都没有意义嘛，反正人总是要死的嘛，反正我总是无限中几乎可有忽视的一个存在。我们有这个知识，就是我们的力量。我们有一个理性作为依归，然后我们要用我们的悲悯之心来善待大自然。当然也要善待自己，这是为什么我们要少吃牛肉？为什么我们可以坐捷运，我们就不坐计程车？这是为什么？我们这个冷气28度就可以了，不要到26度。我们要节约，不是为了我们个人的金钱，而是为了善待大自然。人家说经济不景气，经济不景气。好啊，经济不景气，减少了无谓的消费，对地球就很友善，对友善。自从油价破了$30以后，我的汽车就偶尔开，经常去骑脚踏车，这对地球就是友善多了，是不是？对我们的子孙也友善多了。好，我们就像这个蜗牛一样，你可以觉得我好大，其实你很小。我窝在壳里，我会觉得说我自己已经满足了。其实打开来，外面的宇宙多得很。这是物理学家费曼，他是怎么？当他在海边看到的时候，在一个物理学家眼睛里看到什么？他看到的是一大堆的分子，
水分子，日复一日的水分子。它很有趣的是说，在洪荒的时候就已经有这样子的海存在，就有这些水分子在。在什么时候呢？开始有生命呢？在什么时候，太阳用它无限制的能量送进来，让我们的生命之轮推动呢？到最后推动的时候，在海洋深处出现了一些分子，它们凝聚在一起。而且用固定的模式来自我复制，固定的模式来互动，生命的诞生。他们用了一些原子 DNA 蛋白质，就弄了，产生了一些缤纷的生命现象就出来了。最终有一种生命竟然站起来了，站起来了。他站在这边问说：“这个海是怎么回事？这些水分子是怎么回事？”为什么海浪会一直这样打？为什么会有潮汐？潮汐是跟月亮有关的吗？潮汐跟太阳有关的吗？潮汐是跟我的意志有关的吗？我说开，它就打开了，我就带着我的人走过去了。或者是它顺着彼此的潮汐呢？我是在宇宙组成的原子组成的宇宙里，我是好像宇宙这样的一个小小的人子。回到前面一句话，希望大家对这个有更深的一个体验。在时间上，前不见古人，后不见来者；在空间上，我们念天地之悠悠。我觉得我们也许不需要流泪，不需要流泪，但是我们理解这一切的时候，我们会更珍惜我们处在这个世界上的生命。有我。独一无二，我要用我的主观给我的生命赋予最大的意义。提醒大家一次，意义不是一个客观，没有一个意义的测量计，像测量重量、高度、温度这样子，没有的。意义是一个主观的现象。当你觉得说没有意义，去自杀，我尊重。当你觉得这个很有意义，我要为此而奋斗，在整个低潮的时候，我都要想说，这样缤纷的宇宙让我在这边走上70年，应该是有所期待、有所意义的吧？所以再怎么差，我也要好好的走过去。这样子的自欺欺人一下，我就给我们自己带来很大的意义了，不是也很好吗？希望今天讲这些话，给大家在眼界上有一些帮助。好，谢谢各位。好，大家这个机会难得，我们会开放一些问问题的时间。洪老师，我想要请问你，就是针对这次的题目是现代人与时空洪流的定位，那有讲到说万事万物总成空这个部分，我想要请问，这个是比较针对于人类在时间上或者是空间上的定位，这是哪一方面？然后还有就是我们谈论很多存在的意义或者是死亡，那我们这个年纪会不会有点就是太早谈论这个问题？请注意，台湾自杀死亡在10大死因之内。自杀死亡并不是老年人的权利。我们看过很多，我们觉得说这样子的芝麻大小事，你也值得为这个自杀，但是他就这样做，就这样做。他以为说，这好像玩电脑一样啊，我 reset 死掉就按 reset 一样可以重来。对不起，这个 game over 是没有重来的，没有重来。所以说年纪轻轻是不是太早问了？我觉得有点晚了。我们很早就要知道这些，很早就问这些。当你第一次面临亲人死亡的时候，面临你的猫儿死了，面临你喜欢的狗儿死了，你没有问过吗？当然，人家告诉你说，将来有一天我们会再看到我们的阿嬷在天堂，你有想过吗？你相信吗？你接受吗？好，人类的灭绝跟我的灭绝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所以你们这里没有写哈，改了，
生命的意义在创造宇宙机体的生命，生活的目的在增进全体人类的生活，对不对？这是古时候的，因为这是讲中正讲的。啊，现在政治不正确，把它拿走。但是他讲的是很有道理的，生命的意义在创造宇宙机体的生命，所以你们将来一定都要有小孩，因为生命要一代一代一代的延续。所以个人的灭绝不等于什么？不等于人类的灭绝。啊，这就是小我的意义跟大我的一个价值附在一起。但是大我的价值不能够来，不能够怎样，不能够来剥夺我们个人的一个生活的意义、个人的自由。你刚才讲说，现在问会不会太早？你刚刚说一切都会成空，要怎么办？是这样子吗？其实我要还是说的就是，幸福是一个主观的现象。幸福是主观的，同样的意义也是主观的。我们要设定自己的能力，我们为了自己的能力，然后为我们的一个幸福做奋斗。如果我们即使没有达到，在我们努力的过程中，我也可以当成一种成就，也可以得到一种幸福，也可以。那这就已经是一个主观上的，而不是一个客观的。今天其实我今天跟大家讲的这个客观的东西，你看包含了人类学、地理学、物理学、化学、生命学、生物科学等等等等。你们现在高1、高2嘛，对不对？马上要分组嘛，是不是？分组以后你就会找一个说，我觉得很有趣，我觉得我做这样子投入这个我觉得蛮值得的，我就投进去。这可以做一个选择的参考。就我个人来说，我觉得这些都很有趣，都很有趣。很多你以前不知道的时候，你拿着就说，哦，这样子，哎呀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你就接着想知道是怎么这样的厉害。当然，科普是很重要的啊。那我们科普中心有很多的推荐的书，很多推荐的袋子，是不是？很多资料。所以我们就不要按照这个填志愿的时候，就不要按照分数啪下来。我的分数正好落到哪里？结果你就前一课是物理系，下一课就调不到生命科学系了。那你就说管他的，我填到哪里去选，这样子有一点可悲吧啊，就不要好好选择。OK， 那么第二个问题。我想请问一下老师，就是在您一开始有讲到那个 DNA 是独一无二，可是 DNA 难道就没有就是和别人相同吗？像那种双胞胎？要，双胞胎是完全一致的，但是你要晓得 DNA 是一样的，但是你真正在表现的时候，有一些基因会关掉，有一些会打开，这个是在出生以后才来决定的。所以，即使你的 DNA 刚开始是一样的，你到出来表现出来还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还是会有差异。你把你的骨髓捐给别人，你只不过是你的骨髓的到他的血液系统里，在那儿活下来，开始长，跑出来的一大堆你的 DNA 的血球，让它活下去。那它其他的地方还是他自己的 DNA， 他的大脑即使是用你的 DNA 的血球，那个的思考也不是你的思考，还是他自己的思考。都是水泥，我们都用同样的水泥盖了这样子一栋大厦，盖了那样子一栋大厦，这个都不一样，对不对 ？DNA 只是材料。OK， 同学还没问题？限量2个问题，然后就请问老师，就是刚刚讲到在我未生之前，还有当我死后，这世界仍然存在的。然后你用客观的角度去想是世界还是存在，但是如果我用主观的角度去想，那说它不存在，这样对吗？对，这是某一个哲学学派在讲。
什么是存在？存在是要被感知才存在吗？如果没有一个感知的主体在，像我说啊，这花好美，那必须有我在这个地方，我看到这个花，进来我有个感觉，然后我讲出来这句话，对我来说这个花才存在，是不是？我从来没有看过这花，这个花对我来说是不存在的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超过这个假象。为什么？你看到原子了吗？我们其他的显微镜现在还看不到原子，原子存在吗？必须通过什么？通过很多的证据，最后我相信一定是有这样的原子，不然不可能会这样子。我们刚刚讲说那个回旋器砸破了那个碎片，我们看到的是一堆碎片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办法看到它的原貌，但是我们相信原貌就是这个样子，是不是？所以最后那个知识，我们还是通过一点，这样子的证据显示这是唯一的可能，我们就相信。好，今天我死了，当我闭眼的那一刹那之间，如果我觉得说我死了，这个宇宙就不存在了，这样子我比较甘心。OK， 你就怀着这样子的高兴去死吧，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啊。那我反而会觉得啊，今天我死了，这两个儿子还不结婚怎么办？我都没有孙子，那我这一个延续都没有人怎么办？啊，我想啊，后刚这样，我弟弟的那个女儿已经快结婚了，我弟弟跟我带了1/2的遗传相同度。他的女儿跟我带了1/4的遗传相同度，所以他生了一个小孩，也带了我的1/8的遗传相同度。好在我没有完全灭绝，来这样讲，是不是也可以？好，什么是存在？我今天跟你们讲我的观念。我这个人的存在，开始于什么时候？开始于我的母亲跟我的父亲说：“哎，这个月怎么又没了？”开始于那个时候，接着我的母亲肚子就大了，我的存在就出现，接着我就生出来，接着我就这样子活了。我现在活还不到，活了50多年。我希望能够活到78年，够本。前几天的台湾现在女生活到82岁够本，男生活到78岁够本。我希望至少活在78岁，接着我就死了。我死了，我的存在就消失了。消失了吗？还没有，因为那个时候会有人说啊，那个姓孔的医师死了，哎呀，真好。哎，我那时候还存在，在哪呢？他说哎，好可惜，还存在。接着我的儿子、我的孙子，他们说哎呦，爷爷不在了，对，还有，我还存在一段时间。当然现在 Google 的资料存的比较久说不定我死了10年以后还没有人不小心打一下，名字还跑出来，相片还跑出来但是我估计我母亲过世到现在差不多5年多了。我前一阵子我醒过来以后，我很高兴地跟我太太说，我又梦到妈妈，我又梦到她了。那表示我母亲的存在那个时候还在。等到我不会梦见她，我的儿子不会梦见他，我的孙子不会梦见他，那个时候他的存在就消失。我大概很难想象 someday 我这个存在跟我母亲的存在能够再相会，大概很难了。既然在梦中如果能够相会，我现在很感谢我个人的存在。我也希望能够，刚刚那个你们校长说，孔医师你是孔子的70世代这句话说明了，孔子虽然隔了将近3000年，孔子的存在还在，但是后面很多姓孔的都不存在，有些遗臭万年的，像孔有德，知道吗？3藩之乱那个大奸臣你看贝贝，这有个坏蛋还存在，还有个名字的存在，还有个说不定有个传记的，不然其他陆小民全部就都不存在，不存在就不存在了。有时
么了不起？有什么了不起？拿得起放得下，我们不可能追求个人永恒的存在，那是妄想。好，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吗？请问一下，回光返照有可能会发生吗 OK 啊，这个是很有趣的啊。我们在心理学上，在统计学上都是这个样子的啊。如果这个人就这样子死了，那这是一个很自然的状况，就死了，没有任何人会传颂，没有任何人会记录。如果在1000个人中间有一个人，他在死之前，他突然精神起来了。他状况好的不得了，他讲了一些话，甚至拖了半天，后来又死了。我们大家都说啊，回光返照，好棒啊！接着就会告诉说，我认识的人的什么人的什么人的什么人就回光返照，所以回光返照就变成一个大家期盼。可是，在统计上，很可能只不过就是统计就是会出现的现象，这是有可能。那我知道你其实要问的是濒死经验，就是快要死亡的时候，濒临死亡的时候，是不是可以这样子飘起来，看着自己躺在那个这些有一些神经学上的一些研究，在大脑有一些地方的活跃哈，我们触动它的时候，它可以有一些特殊的幻觉、特殊的一个感觉，有可能是那个部分，但是更多的是我们在一个张望状态之下，张望就是快死的那个脑袋很乱的状况之下，如果正好我们就把它拉回来的时候，我们对于过去记不太得的那段经验呢，我们的暗示性很强，就是可暗示性很强，就是我们希望它是怎么样，它就是怎么样，然后我就告诉他说一定是这样，所以通常不是真的。你如果要说，我认识的谁的谁，我认识谁的什么人有过，那我也没话讲。不过你想要追求，一定追求到这个经验，恐怕很困难。啊，也就是说，今天讲的这些，希望帮助你们听到任何怪力乱神、不合理的一些说法的时候，让你们有一些可以评判的一些基础啊。那科学的知识累积了300年，目前来说是一个系统最完整、蛮正确的一些知识。啊，那你会听到很多奇奇怪怪的一些讲法，比方说，只要你信心够，你就可以飘起来，像宋七力就可以带着某某人在台湾上空飘，然后告诉他说，这个就是你将来这个天下都是你的。那某人就会觉得说，这是我能一定当选总统的证据。那这样子的讲法，在这个系统里是没有容身之地的。那另外一个讲法是说，根据刘伯温的这个汤头歌，等，一直算起来，现在这一次的总统一定姓李。OK， 相信的人很高兴，但是在这个系统里没有证据，所以你就必须相信。同样的，很多人告诉你说，你如果不这个样子，你就会怎么样子？你如果这样子，你才能怎样子？很多不合理的，就可以坦然的抛弃掉。所以科学让我们用理智能够面对生活中很多的问题，那免得落入愚蠢的窠臼啊。OK， 希望大家能够从今天的演讲中找到你的兴趣，为你将来的人生规划进一点帮助。谢谢大家。